新北市经发局去年甄选出50家特色餐馆，除了协助制作专属的双语菜单，并且提供国际化语言课程来提升餐馆业者的接待能力，而现在更推出了好康活动，要来行销推广新北市特色餐馆品牌。民众只要到指定的餐馆消费并且打卡，就享有店内的优惠，而且集满3间打卡的记录还能够抽美食券。美味的料理一字排开，现在要让消费者满意，不止东西要好吃，更要有最优质的服务。新北市经发局去年甄选出50家特色餐馆后，便协议制作专属双语菜单，辅导餐馆服务人员国际化语言课程，提升特色餐馆的接待能力。今年更将透过好康活动，要让国内外旅客都能够到新北特色餐馆品尝地方美食。新北餐饮的，餐饮业的一个大使。所以大使就是必须把新北的特色、地方特色、好吃的东西一起把它推荐给我们全国的民众。所以啊，不是41家参与的，不是只有代表你自己，还代表新北的所有餐饮业。所以我们鼓励大家啊，每个民众多多到我们特色餐饮店来做消费。获选为特色餐馆之一的我家厨房在新店区颇具知名度，尤其是牛肉面更是让人赞不绝口。老板娘欧林素月表示，自去年开始参与新北市政府的辅导课程，不论是语言、服务应对上，都让餐厅在接待能力更加具有国际化的水准，也因此现在外国观光客的来客量逐渐增加，除了邻近的大陆香港，更有远从美国而来的游客。从语言啦，还有我们接待啦、礼貌啦，还有我们的一些餐饮的那个要求，卫生要求什么，这个我们都有。那像外来客的话，也在逐月在增加，就是从各地，以前我们想说，可能从香港啊，那现在我们小店，来自于远自于就是从美国啦，还有一些这个日本啦，还有大陆香港。在记者会上，装扮成绿巨人、浩克、钢铁人等人物陆续登场，要号召全民一起成为新北好时光复仇者联盟的一员，一起到指定特色餐馆消费打卡享优惠，而且集满3间餐馆打卡记录还能够参加美食券的抽奖。另外只要上网推荐优质服务人员，预测成功者就有机会抽中智慧型手机。记者杨邦友、张芳琪新北市采访报道。